是抽烟不仅造成了空气污染，结果还爆发了肢体冲突哦。新北市板桥传出有打架事件，是有民众在咖啡店的外头闻到了烟味，不断的咳嗽，结果其中有一声咳得太大声，吓到一旁的女童，而护女心切的母亲呢就上前理论，结果却演变成了街头全武行，3个打1个。警方到场处理，双方都怒气冲冲。这个员警好说歹说之下，好不容易才化解了冲突。指责对方破口大骂，一直要往前打人，几名男子怒气冲冲，警方前来劝架，不断扯着白衣男子衣领将他拉开，一旁黑衣男子也被推回店内，但他不管人挡在前面，还出手推挤远警，只要有空档就拿起椅子要砸人，最后又被拉回来，现场气氛火爆。3个打1个啦，比较弱势的那一方是躲来我们这边呐，就冲进来之后，后来警察来的时候，可能就是稍微有一点口角，爆发冲突，所以才会有多2、3个进来。警察后来会有控制好了啦。事发在24号下午1点多，新北市板桥大关路一家早餐店前，一名女子抽烟，害得一旁李姓男子咳嗽，结果声响吓到女子的女儿，他就找来3名朋友理论，没想到竟然爆发全武行，3个打1个，吓坏附近民众。好像是说2方人马，有一方抽烟，然后影响到另外一组被烟呛的那个咳嗽，然后引发抽烟那方面不满。警方前来调解之后，将人带回派出所进行笔录，4个人都没有受伤，双方最后也不提出告诉，但大庭广众之下打群架，警方依涉违法侦办，让他们为失控行为付出代价。民事新闻詹硕吴东佑新北市报道。